咱们给它装上砖啊，看看能装多少啊？来，1块、2块、3块、4块、5块、6块、7块、8块、9块、10块、11、12块啊，12块砖，来，走起来！哎呀，没有，毫无压力啊，毫无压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咱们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咱们最新升级自卸车升级款。咱们现在升级了以后啊，这个灯光啊，金属的灯光开关，金属材质的啊，上面带一个电压显示，看到没有？电压显示，这都是升级的啊，升级以后的效果。之前是不带这种灯光开关的啊，以前的开关的话，它是底部一个原来的开关，然后升级了大容量的锂电池。我们看看这个效果啊，打开遥控器，好，前进后退，自卸啊，这是自卸，看到没有？自卸，声音也是可以关闭的啊，转弯都是可以的，可以拉40斤左右啊，升级以后的自卸车可以拉40斤左右。看看这台自卸车可以拉几块砖啊？来，1块、2块、3块、4块、5块、6块，咱们试一下啊！来，哎，好，还可以啊，咱们再加2块，7块、8块，再来试试，还是可以啊，再往后倒一点，来，再来9块、10块，来，哎，这有点吃力了啊，但是还是可以的啊，可以的啊。可以动，有点吃劲。给大家开一个遥控自卸车啊，它的载重能力可以达到30斤啊，就是可以承载30斤的重量。来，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啊，包装打开，我这个车子倒出来啊，看包装也是非常漂亮啊，说明书一个，然后这是它的车身啊，我打开车身来看一下这个塑料袋，包装打开。车身是相当的大啊，看到没有？车斗边框都是合金的材质啊，可以拉30斤啊，动力也是非常的强。来，这是它的遥控器，一个大的遥控器啊，看到没有？遥控器、电池、充电器都在这里啊，充电器、电池啊，还有一个这个螺丝刀，还有这个配件装的这个遥控器